Hello， 各位伙伴，大家好，我是刘奶爸。今天早上在 BNI 五分钟的专题演讲，有很多伙伴说，可不可以给他简报，或者是呢，早上没有录音，所以很可惜，想要带回去给他们的那个老板或同事听。那其实这个在网络时代，这些工具都很简单，而且也很容易做到。所以呢，我现在就把这个早上的内容录成影片给你看一下。好，刘奶爸的主要工作呢，就是做网络行销的教学。哦，那目前没有接案了。那教学的内容包含网站的制作、Facebook 的广告设定，还有 Line at 行销、影片的制作、YouTube 的影片行销，然后图片的编修、搜寻引擎的优化、SEO。哦，这个可以解释一下哈，早上没有时间解释。搜寻引擎优化的意思就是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就是 SEO 的缩写哈。意思就是说，客户搜寻某些关键字的时候，可以马上跳出你的网站，也就是在搜寻结果里面第一页出现你的网站的连结哈，点进去就是你的网页。那通常这样子来的客户就会很精准哈，因为他们在搜寻他们要的关键字，譬如说。我要折叠床好了，那他搜寻折叠床，跳出来刚好是你们公司在卖折叠床，或者是有机蔬菜，好 ，OK， 他搜寻到有机蔬菜，跳出来是你的公司，他们一点就跑到你的公司的网站，这些人就是精准族群，所以这个就是搜寻引擎优化。那第八个部落格行销教学，哈，怎么去建制部落格？那部落格其实就跟搜寻引擎优化有很大的关系。第九个电子邮件的自动跟进客户，哈。电子邮件自动跟进客户很有趣，就是说他一旦注册了你的网站会员之后，系统就会自动发信给对方。当然这些信件你之前要先规划好，第一封要寄什么，第二封要寄什么，第三封要寄什么，甚至这一整年你都可以规划好，我什么时候他订阅的第几天寄什么样的信件给对方，它就是一种跟进。以前我们用电话跟进嘛，那个没有效率，而且不能够做大量的跟进。可是有电子邮件之后，它可以做大量的跟进，哪怕你的客户潜在客户有1000个、10000个都没关系，它会自动帮你跟进。这就是电子邮件自动跟进最大好处，帮你自动化的做这件事之后呢，如果客户因为长期的跟进，它就会产生信任感，它就有可能跟你买单。好，还有文案教学的技巧，还有简易的拍摄摄影的教学。好，那这边来讲一讲让客户自动来找你的几个步骤。那我们先从一般的业务员开始。通常一般的业务员就是刚开始当一个新的菜鸟业务的时候，通常是低声下气然后削价竞争的阶段。接下来当你有了专业之后呢，你就成为了专业人士，这时候呢客户就比较愿意听你讲话。那如果呢你想要跳过专业人士这个阶段，你可以直接去考取证照，比如说你的行业别是需要证照的。那你一旦有了证照之后，客户就马上肯定你的专业实力，这是快速取得客户信任的最快管道。再来呢，上去那一格我们先跳过，我们先跳到最上面的那一层叫名人。名人呢，就是你就算没有证照也没有关系，就算你不专业人家也不知道，那他也不是一般业务员，因为他已经是名人了。所谓的名人就是他代言什么都有可能很多人跟他买，他登高一呼粉丝就会买单。譬如说刘德华代言马桶，这个 HCG 马桶，林志玲代言，然后吴念真代言马桶，只要他们出来代言的话，基本上不管卖什么，什么东西都大卖，这个就是名人。但是一般人要成为名人其实不是那么容易，而且他需要有一点点运气的成分在。所以呢，就算你不是名人，我们可以做什么？我们可以做到专家。当专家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脱离价格战，由自己定价，这个就是专家的好处。那专家并不是说所有的人都认定你是专家，你才是专家，其实不需要。在我们赚钱的立场来讲，只要你的客户认定你是专家就够了，也就是说愿意付钱给你的人觉得你是专家，这样就可以了。如果越来越多人认为你是专家，那你就会赚到越来越多的钱。但是刚开始你的等级如果还不是非常非常的专业，你可不可以赚到钱？其实可以，只要你能够教育那些程度比你差的人，他们就会付钱给你。好，这个就是我对专家的定义。所以你在客户的眼中是专家就够了啦，你不一定要是这个业界里面的卓越顶尖。当然如果你是卓越顶尖，你可以赚的钱就一定更多，你的客户群就一定会更多。那但是如果你提供有效的协助，那其实客户就会把你当作恩人，价格呢就由你自己来定义，这时候你的个人品牌就已经树立了，那就是一个专家。
好，那我们要善用网络工具这个自媒体的具体做法是什么呢？好，我来举例一下。在去年2015年的12月呢，我办了一场签书会，也就是跟上礼拜差不多，就是我们在永恩分会的一个签书会。这张照片呢，我放到网络上的时候呢，我又把它放到很多例如Facebook 啊，还有自己的部落格啊，还有自己的公司官方网站啊，哦，这个都是一种实力的见证。然后呢，看杂志的配方姐呢，她也帮我引荐到这个写专栏哈，杂志专栏，然后人物封面哈，这是这一到现在目前为止已经写了八期的专栏了哈。那这个就是最近一期的，大家帮我这个签书的签书会的上一个礼拜的照片。那这些照片呢，其实我又运用了一个技巧，就是在网络上曝光。那曝光呢，有一些技巧要注意，就是说，譬如说我跟微航的合照，然后微航呢，他就给我他的这个进口海鲜食材，然后网址，然后联络电话，好，然后我 tag 他，好 ，tag 他的名字，然后呢，这张照片呢，就同时微航的留言板会出现，好，微航的粉丝，微航的 Facebook 的个人版页会出现，还有我自己的 Facebook 个人版也会出现，等于说一张合照会曝光在两个人的 Facebook， 然后呢，这边会写微航的联络方式，然后底下呢会有我的联络方式，我的买书的管道。那网友如果访客如果看到这个页面 Facebook 上面的页面的话，就同时曝光到两个人的联络方式。那如果对我的书有兴趣的人，他就会点我的书。那我里面暗藏了一个玄机，就是点击我的网址的时候呢，其实他会跳到我的网站。那我的网站呢，又提供了一个参加赠品活动的方法，四个步骤。那第一个步骤就是拿着这本书，然后跟你合照，上传到脸书去。第二个步骤呢，你上传脸书之后，你必须要贴两行文字，好，这两行文字就是这样子：网络行销超级好，超值好书第二本上市咯。然后底下这个网址是我指定网友要贴的。买书的人要贴的，一旦他贴了这两行，而且上传这张照片到脸书的时候呢，我就会私讯给他，我送他的一个线上课程的赠品。好，所以呢，人家点了这个网址之后呢，耶，又跳到这个网页来，然后呢，又去参加活动，然后又会有一个人再 po 一张照片，然后呢，他的朋友呢，又再点击这个网址，又会跳到上面这一个步骤，然后呢，又 po 一张新的照片，依此类推，一直去循环，这个就是病毒行销，就会用免费的方式让越来越多人呢帮你做行销。那以上呢就是一些技巧，好，简单的技巧。然后呢，这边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将个人的记录永远放在自己的网站上，不要只放在 Facebook。 Why？ 为什么？因为你所有的记录放在 Facebook 是不会被搜寻到的，所以呢，你放在 Facebook 只是短暂的曝光。那你要把你那些个人辉煌的记录全部放在你自己的网站上，或者是放在你的个人部落格上面。当然我有个人的部落格，我也有公司的官方网站，所以我两个地方我都会去放。然后呢，怎么做？比如说我的网站左边我就放我的新闻报道，好的影片放在这边，然后我的出书资料哈，我都放在这边。然后我标明读者赠品活动，所以他们点击之后呢，他们又会跑去做活动哦，想要买书，然后想要得到赠品的人呢，又会去帮我做活动，又形成了一次的病毒行销。然后呢，最底下你看，哎，写专栏的我也把它曝光在我的网站上。还有呢，你看我跟永恩分会的每一个人的合照，我也会把它曝光到我的网站上面。这个动作就是塑造人气，好，所以把你 promote 你自己的那些塑造人气的照片呢，记得要放在你的官方网站，还有你的部落格，让它持续不断的曝光。好，今天我们不是在刊登报纸广告，也不是杂志广告，也不是电视媒体广告，今天我们做的就是网站的广告。网站的广告它优于其他广告的最大成分就是它可以永久存在，而且容易被人家搜寻到。当所有的访客第一次认识你的时候，看完你的网站，他就会对你印象深刻。假如你没有做到我刚刚上面讲的这些动作的话，他看完你的网站对你是没有印象的，他只会把你拿来跟其他同业做比较或是做比价的动作。那如果你可以把我刚刚讲的那些辉煌的记录都做起来，然后放在你的网站上，人家看完之后就会记得你是谁，哦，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哦。那如果你没有上面那些照片怎么办呢？好，你可以提供一些你去演讲的照片啊，或者是你在上课或工作的照片啊，或者是你的客户见证的照片，让人家知道有哪些是你的客户，你做了哪些成功案例，好，这个都很重要。
那这边讲一个实际的做法，在 Facebook 目前有14种刊登广告的方法，令人无所适从，你一进来你就昏倒了，哇，14种我到底怎么刊登广告啊？所以今天呢，我主要讲两种绝招。第一招，在 Facebook 上面快速开发精准的客户，我们可以去建立广告的受众，自己去自定义广告受众。这边有一个网站流量浏览特定网页的人，你就可以去指定，诶，浏览了我的网站，好像这一页就是我刚刚那些有点击来参加我的买书的活动的人，那 Facebook 就会知道说，诶，有哪些人来到这一个网页，然后呢，过去30天来过这个网页的人，我就可以对他们投放 Facebook 的广告。当然有一个前提是你必须要懂得怎么去把Facebook 里面的程式码放到你的网站里面去，那 Facebook 才会知道哪些人去过你的网站。那如果去过那个网站的人，你就可以对他投放再行销广告，他们就会看到你的广告出现在 Facebook 上面。但是这些人不够多，你必须要再对这些人的朋友去投放广告，这个脸书可以帮你做到，叫做类似受众。所以呢，他可以帮你，假设去过你网站的人只有200个，那类似受众，类似这200个人的呢， Facebook 会再帮你抓出17万人以上去对他投放广告，我是指全台湾。好，当然如果你是有地区性的话，你可以锁定 OK 桃园市的方圆10公里之内就好了，齁，这个是可以去做设定的，那你的客户群就会在精准的缩小范围。但是如果你的东西齁像我一样，你可以卖到全台湾甚至卖到国外的话，你就可以不需要去设定太大范围太小的范围，你就可以设定台湾或者是某一个国家齁精准的去投放。第二个绝招就是我们可以在 Facebook 上面去刊登很简单的影片广告。齁，影片广告呢，为什么要刊登影片广告？第一个，它的成本最低。第二个，它在刊登影片的时候呢， Facebook 可以抓出你看观看你影片至少3秒的用户，或者是观看你的影片至少10秒的用户，或者是观看你的影片超过 25% 的用户，或者是超过 50% 或者超过 75% 甚至超过 95% 的影片长度的用户。一旦你抓出这些用户，譬如说 95% 好了，那表示他会看完你的影片 95% 的进度，是不是他对你的影片表达的内容是有兴趣的？那表示这些客户是比较精准的，我们就可以针对这些比较精准的客户群的朋友去投放广告。脸书的类似受众和精准，就是他会去抓出你的哪些朋友跟这些看过影片 95% 的人有共同兴趣的人，他会帮你抓出来，一样是大概17万人左右。所以这样的影片就有一个抓住精准客户的效果。接着呢，你对这17万人去广告，你就可以达到快速开发精准客户的目的啦。好，这边有一个案例，就是花费2600块触及3万多个人，实得精力是15000块，在12天里面投放了在12天里面的投报率有 576%。 好，这个 5.76%倍的这个投报率，所以非常非常的可怕，所以投报率非常非常高。接下来呢，不见面就成交的关键，就是在 BNI 里面我们讲带来编，在网络行销里面我们就是大量收集客户的名单，这很重要。那一对一的专业呈现，一对一专业呈现，这个在 BNI 里面我们讲究的一对一专业呈现，在网络上其实我们就是用持续给予客户价值，让客户慢慢的对我们产生信任感。那有简单有效不为人知的销售流程呢，就是这个流程，大量的收集客户的名单，然后持续给予客户价值。那首先呢，我们会提供免成本的赠品的名单收集页去收集客户的资料，然后呢，我们会引导流量让很多人进来这个名单收集页面去收集客户的名单。那我们收集客户的名单包括 email 啊，或者是手机啊，或者是 LINE 的粉丝，然后接着继续提供有用的资讯，譬如说 Light 的八点档我每天都持续发，譬如说刚刚讲到的 email 自动跟进系统， email 会每天自动每隔几天你都要自己去设定，每隔几天自动去发送，当然这些都需要工具，在我们进阶课程里面都会教这些。那最后呢，他们对你产生了信任感之后，要成交就是水到渠成的事情。好，然后呢就这样一直循环下去，一直去扩散你的
陌生开发的客户都是在网络上做，然后呢引导这些流量进来，然后收集他们的名单，持续提供有用的资讯，最后成交，就是这样周而复始的循环。那当然旧客户他就有可能介绍新客户，然后旧客户呢又有可能持续去消费，就有重销的行为，那你就会有持续收入。好好的引荐呢，就是事业刚起步的创业家想要自己学习网络行销的方法。那我的理想引荐呢，就是二度创业的老板，就是有经验肯花钱学习的这些老板。梦幻引荐呢，就是脸书和 Google 的台湾负责人，有空的话呢，我可以跟他们合照一张照片，这样我就会满意啦。最棒的引荐呢，就是当你每天晚上八点收到网络行销八点档的 LINE 的讯息的时候，然后呢这边上面有一个小房子的图示，然后你会发现一个 N 就是代表有新的讯息，然后你把它点击一下，点进去之后呢，这边就会有当天的文章。好，那当天的文章呢，底下就会有一个分享的按钮，这个就是分享的按钮。你看这边已经被分享了三次，那这边点击这个分享按钮，点进去就会出现这个讯息。然后呢，我希望各位帮我做一件事，就是分享到动态消息。点击这个分享到动态消息，然后这个时候就会出现这边向所有人公开，然后按投稿。那你的第一次进来的时候，这边应该不是向所有人公开，所以你点击之后呢，你可能是好友，你可能是这个好友，那请你把它选择向所有人公开，然后再按下确定，这个确定点击之后呢，再按这个投稿出去，投稿出去。好，这个时候代表你已经帮我分享了今天的这一则文章，这个时候你的朋友就有可能看到我的文章，这就是对我最好的引荐哦，最好的外部引荐哦。但是因为这个是网络时代，所以呢这样子的引荐很难去知道到底这个你的朋友到底是不是你引荐过来的。不过因为在 BNI 最大好处是，其实我们引荐也不需要给佣金，所以也没有这个疑虑。唯一的缺点就是没有办法去写外部引荐单，因为网络来的人嘛，根本不晓得谁是谁嘛，但是其实这对我来说就是最好的引荐，因为会因为看到这个文章对他来说是有用的，他才会加入我的好友，才会变成我的客户，这个就是在网络上病毒行销的一种方式，所以这是我最喜欢的引荐模式啦，谢谢各位。好，立即行动，成为我的 LINE 的好友。如果你还不是我的 LINE 的粉丝的话呢，你可以用 LINE 去搜寻小鼠 LIUBABA， 马上加我为好友。我每天晚上八点都会发送，周一到周五啦，或者是每周二、四、六，没有，那是以前。我现在大部分都是周一到周五，我都会发送，晚上八点的时候会发一篇网络行销 的教学，可能是影片，可能是文章，不一定。那这个是在104人力银行他刊登的 Facebook 广告操作专家，月薪8万到9万起跳。好，为什么会这么高的月薪？刚刚我给各位看过了嘛，500%多的投报率。所以呢，一个网络行销的 Facebook 投放操作专家，给他一个月10万块都不嫌多，因为他可以创造的利润有可能是9545，有可能是9万块，可能创造出45万，有可能创造出450万，都有可能。好，那持续给予客户价值呢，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专业呈现它就可以让客户相信你，让客户信赖你，它适用于各行各业，因为各行各业都有专业知识。当你教育客户到客户拥有你的专业知识之后，他就不会给你乱杀价，而且他认为你是专家，他也不敢杀价。这时候呢，价格是由你自己定义的。你除了卖知识给他，你还可以卖你实体的售后服务，你实体的产品给他。OK， 好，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讲解啦。跟大家说拜拜。拜拜。拜拜。